男人正在洗澡，头顶的灯因为故障忽明忽暗，猜猜他会怎么死？我猜触电。忽然身后一道黑影一闪而过，男人有些害怕，他慌忙裹上浴巾想要离开这里，不想更衣室的大门不知何时被反锁了，那道黑影还在他的身后闪来闪去。忽然，哎妈，原来他会被狗咬死。男人的惨叫声引来了清洁工大壮，只见更衣室的大门被一根球拍卡住了，疯狗看到大壮当即放开男人向大壮扑去。不多久，迈阿密警局接到了报案，有只疯狗在网球学校咬死了人。倒霉的小狼又是第一个赶到现场，无助的小狼叫得比疯狗还惨。好在胖胖一剂麻醉针制服了发了狂的疯狗。这起袭击案造成了一死一伤，洗澡的没死，救人的死了。伤者叫做阿伟，是学校的网球教练，他说自己习惯每天凌晨洗澡，这是所有学员都知道的事情。凶手故意将他与疯狗锁在一起，想要置他于死地，若不是大壮出手相助，死的就是他了。教练的遇袭惊动了各大媒体，他是迈阿密最有名的网球教练，深受孩子和家长们的爱戴。那条疯狗没有狗牌，不过身上有很多陈旧性的撕裂伤，这是一条斗犬，也就是黑市上用来斗狗的烈性犬。虽然没有狗牌，但几乎每条狗的颈后都被植入了电子芯片，里面储存着主人的信息。通过识别，这条狗来自附近的一家狗场，狗场的主人叫做乔乔，他认出了疯狗叫做布鲁托。乔乔不久前从地下斗狗场救下了布鲁托，但就在今早，有人剪开了笼子偷走了疯狗，将它当作杀人工具。案发时乔乔正在其他城市救狗呢，压根就没有作案时间。凶手用一根网球拍卡住了更衣室的大门，让教练无法逃出去。球拍上没有找到指纹、纤维和任何的生物痕迹。老法医在大学时期也是个出色的网球手，他说这根球拍不是初学者的，而是为专业人士定做的。学校有很多职业球手，由于每个球手的发力不一样，球拍线的张力也会设计的不一样。通过张力数据，这根球拍来自职业球手大黑哥。大黑哥非常知名，他正忙着给孩子们签名。大黑说，去年自己送了很多球拍给粉丝做纪念品，所以他的球拍可以出现在任何地方。伤者阿伟曾是大黑哥的教练，也是他成就了大黑。谈话间，何叔注意到大黑的手腕缠着绷带，他说今早经过更衣室的时候听到了惨叫声，于是他赶到了现场，不想疯狗咬了他一口之后就跑了。随后大黑拨打了911报警电话，疯狗咬烂了他亮蓝色的夹克衫。早在警方到来之前，他就忙着去医院打针去了。威斯塔在现场的地漏里发现了一些碎纸，将这些碎纸烘干之后发现这是一张学费的收据，收据来自学员的家长麦琳太太。女人说她花了40000块钱的学费，可是她的孩子还是打得跟一坨屎一样。于是她今早闯进男更衣室要求教练退钱，教练当然不同意了，还当场把收据给撕了。孩子说她压根就不喜欢网球，可妈妈压根不尊重自己的意愿，非要逼着她学，能学得好倒是见了鬼了。麦琳太太是没有作案时间的，但这是否意味着凶手可能是其他对阿伟不满意的家长？毕竟他的学费可不便宜。阿伟很负责，他的伤还未痊愈就再次回到了训练场，但并不是所有孩子都是有天赋的。阿伟说他收费虽然高，但从未私吞过这笔钱，这些钱除了学校的日常花销，其余都用作学员们的奖学金了，帮助那些有天赋但又付不起学费的孩子们。负责奖学金账目的是阿伟的小助理艾里克斯，助理非常优秀，他从小就在这所学校，已经连续拿了10年的奖学金了。可这些账目存在非常大的问题，比如10年前的一天，光是杂费就花了10万美金。小助理对教练十分忠诚，对于警方的询问，他三缄其口，随便找了个借口离开了。卡姐在学院的名单中看到一个熟悉的名字，小奥斯丁。奥斯丁是几年前一起凶杀案的受害者，他的母亲被杀害了，从此便跟着养母一起生活。卡姐向前台黑姐询问了奥斯丁的家庭住址，顺便留了一张自己的名片。女前台有严重的洁癖，接过名片之后当即用洗手液洗了把手。注意，这里是个伏笔，因为账目有问题，弗兰克大叔弄来了网球学校过去12年的账目明细，其中居然还夹杂着一份10年前的报警笔录，里面是一个孩子对教练性骚扰的控诉。孩子说教练将自己锁进了更衣室，对他做了很多令人发指的事情，完了还不准他说出去。这么说来，教练并不是外人所以为的德高望重，而是一个禽兽的恋童癖。由于涉及未成年，这份笔录中受害者的名字被特意涂黑了。联系账目中那笔不知去向的10万美金，大叔怀疑这笔钱可能给孩子当封口费了。
何叔最痛恨恋童癖，于是他找来教练问个究竟。宋棍律师言之凿凿地表示，这份笔录的真实性存疑。教练整天跟孩子们打交道，有些家长会为了钱受益孩子撒谎诬陷教练。警方确实无法证实这份笔录的真实性，但如果是真的，当年控诉教练的小男孩很可能就是杀人凶手。可教练死活不肯透露男孩的名字，既然如此，警方只能自己调查了。这份笔录是复印件，无法用技术手段恢复被涂黑的名字。话说笔录早就被封存了，又是谁把笔录混在学校的账簿中一起交给警察的？实验室在文件上发现了免洗洗手液，这让卡姐想到了学校那个有洁癖的女前台。原来女前台早就听说了教练是个卑鄙的恋童癖，但碍于教练的影响力，没有人敢声张，于是只能悄悄把笔录的复印件混在账目里，希望警方能够发现。在卡姐的一再请求下，女前台只能透露了当年被侵害的小男孩的名字，他居然就是教练忠诚的小助理埃里克斯。可小助理极力否认了当年被侵害的事实，说他是在父母的授意下撒谎诬陷教练，目的就是为了坑钱。倘若教练真的伤害过自己，他又为何忠心耿耿继续留在他身边工作呢？那么教练真的有侵犯过孩子吗？如果他不是恋童癖，那么凶手的作案动机又是什么呢？卡姐找到了贾斯汀和他的养母，当年卡姐差一点收养了这个孩子，因为教练是个恋童癖，卡姐希望养母能够把贾斯汀带回去，可养母每天要上班，她压根没有这么多时间照顾孩子啊。既然如此，卡姐只能暂时把孩子带回警局，成了贾斯汀的临时保姆。直到现在，警方都没有确定凶手的作案动机，于是小狼希望卡姐问问小贾斯汀，他是否在学校看到过什么。毕竟他是唯一一个愿意向警方说真话的人了。贾斯汀只在学校待过半年，他说比起阿伟教练，他更喜欢大黑哥，也就是被疯狗咬了一口并报警的男子。大黑哥每天都会陪着贾斯汀，还给他买了一部新手机，手机里只有大黑哥一个联络人，并且大黑反复叮嘱贾斯汀不要告诉任何人。卡姐当即警觉了起来，她语重心长地告诉贾斯汀， You should never trust an adult who asks you to keep a secret for them, okay?一个陌生的成年人花这么多时间陪伴小男孩，还掏钱给他买手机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卡姐怀疑大黑哥才是真正的恋童癖，或许阿伟教练发现了这个秘密，大黑哥才会放着疯狗想要杀人灭口。验尸房内，法医在死者被咬穿的脖梗中发现了一块蓝色的布料，这是被狗狗的牙齿带进伤口的，这块亮蓝色的布料上还有白色的印字，这是大黑哥被咬烂的夹克衫。大黑哥说他是在闯进去救人的时候被狗咬烂的衣服，可他又如何解释自己的衣服碎片会出现在死者的伤口里？唯一的可能便是那条狗是大黑放进更衣室的，疯狗先是咬穿了大黑的衣服，再去咬死的大壮。卡姐骂大黑是个卑鄙的恋童癖，大黑不乐意了，你可以说我杀人，但是你不能侮辱我恋童。大黑的眼神中闪着泪光，原来他曾经有个室友被教练侵犯了，本来大黑将信将疑，直到多年之后大黑学成归来再次回到学校，他看见教练对贾斯汀关怀备至，还悄悄让贾斯汀放学后留下来。大黑觉得很恶心，他跑去警告教练别想对着孩子下手，不然就去举报他。本以为教练会否认，没想到他一副无所谓的态度，说什么自己有检察院的朋友，压根不怕他去告，还说自己认识很多媒体朋友，只要买点通稿把白的洗成黑的，他还是能继续做教练。大黑很绝望啊，他只想保护贾斯汀罢了，为了避免更多孩子落入魔爪，于是他放狗想要咬死教练，可他没想到该死的不死，反倒让大壮成了替死鬼。说来也怪，小狼捧着证物离开的时候，就连一向友好的警犬都对着他狂吠不止。原来警犬嗅到了大壮的衣服，经检测他的衣服上全是犬科动物的信息素，这东西能够激发狗狗的攻击性，难怪疯狗放过了阿伟改去咬大壮。话说信息素这东西只有专业人士才有，大黑又是从哪弄来的？警方在大黑当年的毕业照上发现了一个熟悉的人影，那就是狗场的老板乔乔，也是那条疯狗的主人。原来乔乔就是大黑当年被侵犯的室友，即便乔乔后来改了名字隐藏了身份，依然瞒不过警方的眼睛。乔乔说本来大黑不相信教练是这种人，直到几天前他看见教练想对贾斯汀下手，于是跑来找自己商量对策，他们深知阿伟这种变态是不会收手的，于是乔乔将疯狗送给大黑，让他放狗咬死阿伟。大黑不知道的是，乔乔当晚也溜进了学校，在大壮的衣服上喷洒了大量的信息素。大壮虽然没有侵犯过乔乔，不过他在学校工作了18年，曾不止一次撞见自己被侵犯，可他却对乔乔的求救视而不见。在他看来，大壮和乔乔没有什么两样，他同样该死。就这样，
教练没死，清洁工死了，两个好人还被抓了，难道他们只能眼睁睁看着王八蛋继续作恶吗？别忘了，阿伟的助理艾里克斯也是受害者。原来当年才12岁的助理确实被侵犯了，可是他的父母非常自私，收了10万封口费之后，干脆把儿子送给教练当玩物。朱丽叶在日复一日的侵犯下患上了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正是他们的三缄其口才一次又一次助长了人渣的气焰。为了自己，也为了那些即将绽放的花蕾，朱丽终于站出来向媒体公开了教练的恶行，一时激起千层浪，越来越多的受害人受到了鼓舞，他们挨个站出来控诉自己也曾是受害者，教练一时间成了众矢之的。他请求何叔给自己一块布遮挡这张老脸，何叔当然拒绝。人渣在媒体和家长们的簇拥下寸步难行，突然人群中一位男子举起了枪，既然叫他阿伟，那必然是要挂的，不然对不起这个名字。故事的结尾改编自1984年发生的真实故事，故事的主人公叫做加里，是一名退伍军人。1984年的一天，他10岁大的儿子乔迪并没有像往常一样回家，心急如焚的父母赶紧报了警。直到小乔迪失踪的第9天，家里和妻子接到了一个神秘电话，原来小乔迪是被他的空手道教练时年25岁的杰夫绑架了。杰夫在当地开了一家空手道培训班，他的学员都是一些10岁左右的小男童，由于性格温和，谈吐风趣，杰夫深受学员和家长们的爱戴。这些学员中，他尤其喜欢10岁的小乔迪，乔迪的父亲家里也十分的信任他。直到杰夫绑架了乔迪，把他关在加州的一家小旅馆，反复侵犯了一次又一次，警方很快通过电话锁定了旅馆位置，将乔迪解救了出来。这次事故也揭开了小乔迪在过去的一年遭受教练侵犯的事实。10岁的孩子本就对性知识比较模糊，再加上家长的粗心大意，这件事才一直被隐瞒到了现在。父亲家里内疚万分，他无法原谅自己，更无法原谅这个深得自己信任的衣冠禽兽。于是在1984年3月16号当天，在恋童癖杰夫被押送回路易斯安那州受审的路上，家里埋伏在人群中，假装是个打电话的路人。他迅速掏出枪，对着杰夫的脑袋就是一枪，杰夫应声倒地。押送的警察一把抓住了家里，质问他，为什么家里，为什么？这件事引发了极大的轰动，这位复仇的父亲犯下了二级谋杀罪，却成了人们心中的英雄。大家纷纷请愿，请求法官从轻发落。最终家里被判定为误杀，他在完成300个小时的社区服务之后就平安回归家庭，陪伴孩子长大。家里在2014年因病去世。在2011年的采访中，记者询问家里是否后悔开枪，家里回答，从未后悔过，如果时间能够重来，我还是会再次开枪。而他的儿子乔迪在成年之后也投身于儿童权益保护的工作中，他编写了一本回忆录，标题正是当年父亲枪杀杰夫后警方大喊的，为什么家里，为什么。封面的设计便是参考了父亲当年穿的条纹 T 恤。我是可乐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